来，把侬学校的放下了，哦，就这边。阿姨，这阵嘛，手机被没电了哇，他没有办法跳那个，那啥闪光灯还是比较紧，光线有明亮 ，OK， 好，开始放下。直播同学看放下哦，你我这嘛，我直播的放鱼啊，那个挂录影。等下要来吃物件，吃煲汤来开讲。好，看来这个活体哦。来，同学，那我们决定这两边都把它放一点点，放一点点。你这边哦，这边是太过高超的，你知？这边哦，都肉食性的，它会吃很多虾。它在黑暗属于来对公务链来对哦，它是算是比较后面的了，比较下面的，所以底下咧用家还是嘛是一个生物的一种生态哦。来，赞哦。来啦，我拄啊向久无放，煞袂记安尼运镜。哎，这个放落含金鱼翅，唔知使哦。哎，同学，这当含金鱼翅无？哎，当含金鱼翅，煞翅呢？这当含泡泡鱼翅，唔知使哦。来啦，这只嘛个放一下，放几只落。哎，同学讲金鱼在遐哦，惊呢？安尼买好啊？想要到金鱼的食遐啊？所以金鱼真正食遐啊！来哦！我之前捌买种黑壳虾哦，伊有大巴肚的，你知道？伊伫内底，家己内底要宰蛋的时阵，它就孵蛋啦。我捌拄过啊。好，料啊！然后这边哦，全部确定没有活口了，也没有小虾了。好，结束。谢谢大家收看。